多谢仙姑相救。喂，你怎么不理人啊？我主人不想理你，看不出来吗？ 畜生也会讲话，你妈谁是畜生？嗯，草泥马，让开！别让我再看见你！这个女孩清新脱俗，我喜欢。看见宁王，有什么事吗？宁王。 太后病重，什么？走，是，撤，哎，撤。
gonna make it right. With my solid will, I won't give up the fight. At the bottom of the hill, where the water's so still, and the wind is too far.海翔总，过来。你还挺有能耐的嘛！我让你去结个婚，你跟我离家出走是吧？母后，开始吧。如此美人，很棒啊。皇兄要是喜欢的话，都给你好了。果然是好弟弟啊，不枉哥哥对你这么好。还是你留着吧。好了好了，母后啊，这小爷，小爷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母后，儿臣自小就立下誓言，说要以您和父亲为个榜样，一定要去寻找一段惊天地泣鬼神，谁都用一生去追寻的爱情啊！可是他们，可是什么呀？可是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你要是一个都不选的话，我就让他们全部都嫁给你。妈妈，你太偏心了吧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小姨啊！小爷，小爷啊，宣太医，快呀！皇上，禀太后，老臣行医30多年。从未见过这等状况，王爷脉息古怪，时有时无，老臣实在是无能为力啊。没用的东西。
都不要担心，看他这个样子多半是中了邪了，紧张过度，受了刺激，风邪入侵，就是这种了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明天元稹进朝献丹，到时候叫他替小银做做法，去去邪。那能管用吗？能，元稹还是信得过的。要不这样，这个天色也不早了，儿臣送母后回去休息吧。哀家不回去。哎，母后，要不我留在这里照顾小英哥哥。哎，对，交给他就好了。哎呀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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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走吧。拜拜。小银哥哥，哎，你去帮我看看他们走远了没。嗯，哦，哎，走了走了。哎，你要干嘛去啊？我当然是离开啊，难不成留下跟那些女人结婚啊？我跟你一块走吧。嗯，你去干嘛？我，世界那么大，我也得出去看看呢。你要干嘛？我会回来看你的，啊。早就料到你有这一招了。怎么老是斗不过你呀？斗得过我，你不就是皇帝了？小王八蛋，回去做检讨啊。不过你今天真幸运，离婚施法可是个美女。嗯，美女。嗯，不是元稹法师吗？元稹法师去追捕蛇妖王了，当然呢，就由他徒弟来献丹。哇塞，连我都忍不住要爱上他了，好美啊。来了来了，啊，来了来了。姑娘，快快施法吧。是，太后。Thank you.
好了？全都好了。好了就好啊，咱们今天晚上啊继续选妃啊。哇，不用了，就是他了。哀家让你走了吗？母后。母什么后啊，母后，你堂堂一个皇子娶一个捉妖师，成何体统？把他给我关起来。是是。行了，跟你说吧，啊，那女孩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我听他师父说了，从小比较怕人，所以就干脆啊，就住在妖界了。这次啊，要不是因为进宫献丹，见都见不着。怪不得我上次去跟他说话的时候，他理都不理我。理都不理你？你知道吗？他来给我献丹的时候，贵都不贵。真这么古怪啊？他要不这么古怪的话，还能轮到你吗？皇兄这话可就说得不对了，哥哥你搞不定的人，不见得我也搞不定。行，你去妖界找他。你从小到大这么一大点妖怪你都怕？让我这么说你，依我说啊，你就听母后的得了，乖乖找一个妃子不就完了？拿过来，放这儿。
院长好雅兴啊。大胆，谁进来的？老臣尹三参见宁王。起来吧。这您怎么这身打扮啊？听说元稹法师是你的师兄啊？正是。那苏丽玲你是吗？他是老臣的师侄，不过老臣很少见到他。宁王，妖界十分凶险，千万去不得呀。嗯。这能行吗？王爷，放心吧，保证不会有妖，看出破绽。等等等等，王爷，这是老臣最新发明的妖水。这个往身上这么一弹，保证你不会有半点人味儿。给，随我来。王爷，这里陈设的都是老臣最新研发的捉妖利器，您挑选几件带上，以备不时之需。这个必须要带上，这个是用千年蛇妖的大脑皮层制作的眼镜，你只要戴上，就能看见从前发生的任何事情。来，放下，放下。王爷，到了妖界，您带上它，只要见到黎黎的影像，就可以一直跟着它，保证你能找到它的住处。这把枪是老臣刚刚研发出来的，来，王爷，您拿着。宝贝儿，出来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站在那里老地方。王爷，打他！啊！放心，不会死人的，保证让你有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打他！王爷，到了妖精，如果有女妖精想欺负您，您就这么打她，耶耶耶，真带劲耶！王爷，你等等，我还有更好的宝贝。王爷，这里面装的可是当今世界上两大 BOSS 之一的虎妖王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个虎称可以翻他大多数的妖法，他是你在妖界最大的安全保障。师兄啊，不要阴招，不能走了，祝您在妖界一路顺风啊。
哎，羊驼，妈，怎么是你呢？怎么，你可以来，我就不能来了吗？哎，我是来办正经事的，你来干嘛？我也是来办正经事的呀。你办什么正经事啊？我不告诉你。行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别跟他们，哼，你。是来救助站混吃混喝的。行了，你们要干嘛？怎么回事？毛掉了，腿断了。哥，我哥哥昏倒了，救命啊！带走。是、玲玲姐姐，我求求你救救我们吧，我知道你是宅心仁厚的人。玲玲姐姐，姑娘，你们就收留我们吧。
是啊，姑娘，老朱一向都吃得多，他只要能吃上粗茶淡饭，他就很满意了。我们俩一直都有一个梦想，就是成立一个快物镖局。可是我们的钱财被奸人所骗，一分不剩，我们俩一路流离失所，被人打，被人骂，你看老朱的腿都断了。老朱，小姐，我们就收留他们吧。李丽姐，你看我哥多可怜了。你就收下我们吧。收下。老朱，收下了，太好了，收下了。你醒了？醒了。睡觉了吗？是不是该打的？
过你。人美，琴还弹得好。锦城丝管日纷纷，半入江风半入雨，此曲只应天上有。人间能得几回闻。好曲好曲啊，此曲与我心灵相惜，看来小姐你果然是我的知音啊。去你的吧，谁是你的知音啊？怎么会是你？为什么不是我？小雪呢？出去了。哎呦，原来你跟羊驼才是一对儿啊。你喂，刚刚惹你的是他，又不是我。我又没惹你。哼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你确定你李进的是这里？谁？怎么还不出来啊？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嗯，我去看看。哎，你小心点。今天要不是苏姑娘，恐怕我们都得被这个妖怪给吃了。来来来，跟我到屋里去。老娘的府上偷人，李贵
你。蛇妖王岂不是太便宜他了？妖王！哎呦，我的好妹妹呀、啊！都会背着姐姐吃毒蛇！妖王饶命！妖王饶命！我要你的命！皮囊是袁景一个家伙，可这灵魂是我蛇妖王的。是他不自量力，还想收拢本王。你还是逃命去吧。
我不走，就算要走，我也要带着你一起走。少兰呀，没想到你还是一个痴情的种。今儿个我就不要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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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走什么走？武藏！好啊！住手！别人叫我草泥马呀，我放大招了啊，来呀、啊啊啊啊进入他们心里，草泥马的兽必须数对了才能动，错了还得重新数。这么厉害？怎么着，你想试试？还是算了。赶紧救人，快！启禀皇上，李李身上的妖毒已解，只是身体非常虚弱，需要在这里好好调养。下去吧。机会来了，好好把握了。你这跟我去看看捉妖阵布置的怎么样了，蛇妖王随时回来。这你也是？为什么呀？什么为什么？皇上让你走你还不走？我又不是人，凭什么听他的呀？哼。我要放大招了啊！就你那大招，七天才放一次，你刚告诉我的，你就忘了？不许非礼他！
小姐，你可一定要保重啊！哎呀呀呀，你快走吧，走了，别有喜欢。你的身体好一点了吗？还好。你的伤怎么样了？难不成你是在担心我？放心，我已经好了不少了。太后驾到！母后。母后？母什么后啊？啊？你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是吧？敢一个人去妖界了你？母后。你给我出来。你还把他带到宫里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母后，他被蛇妖王所追杀，所以儿臣想，只有这里才最安全。啊，而且他还救过儿臣的命，母后不会想让儿臣做不义之人吧？捉妖阵已经不好了，只要蛇妖王一现身，老臣保证能抓住他。皇兄，参见皇上。免礼了。见过师叔。师侄，你好些了吗？回师叔的话，好多了。好，引诱蛇妖王还得你亲自来才行。一会儿你就站在八卦的中央，不要出去。是。小云啊，你就留下来保护他。遵旨。其他人走吧。住。走啊。哼。为什么不喜欢跟人接触？但我想对你说，不管你以前受到了什么伤害，都不会是永远的。就像我，虽生在皇家，但却不喜欢勾心斗角、争权夺势。如果可以，我想跟我心爱的人一起浪迹天涯，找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，白头到老。但我知道，这对我来说，都太奢望了。因此，我最后的底线就是去寻找我自己心爱的人，并且娶她为妻。怎么了？小英哥哥，苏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当然是给你们送好吃的啦。果然还是你最疼哥哥了。
苏姑娘，这个是我以前最爱吃的点心。你看，这是我最喜欢吃的，很好吃的。好吃吗？嗯。啊！嗯。我说你这个阵到底行不行啊？放心吧，皇上，包在我身上。护驾！护驾！一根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皇上，你咋不松手啊？双和刺剑。谁能救得了你？堂堂皇宫，岂容你在这里撒野？小白脸，就凭你！哎呦！什么也是个肉身吧？那你还拿什么跟我斗啊？这么多年了。一直都想吃了你的心，只为万妖之王。对不起啊，姑娘。元春法师。
我的腰啊！我已经封住了我师父的七经八脉，你要想动就必须从他身体里出来。我把你逼出来。
太后皇上，幸亏虎琛替银王挡了一掌，否则即便是华佗在世也无力回天，您忙只需静养几日便无大碍。领赏去吧。谢太后，谢皇上。银儿啊，还好吗？还好。那就好。我们走吧。你们也下去吧。是是。李李，王后，不是有一个人照顾他也好吗？这走了，这怎么行？你推我干什么？走了。摧残无情敲打，飘落遍地。你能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这么讨厌人吗？不想告诉我就算了。本来我小时候非常幸福。你看他笑了，跟你小时候长得一样。你小时候也爱笑。妈妈你看树上有只小鸟。这只小鸟多漂亮啊。它正在树上筑巢呢。可是后来我的父亲为了得到生息，杀了我的全家。不要！来人啊！出来吧！让你脱离人间痛苦，早日升仙享福啊！对不起。那你说说，
你武功那么高强，为什么看到妖就吓得半死啊？其实啊，我小时候是很喜欢妖怪的，整天伴着各式各样的小妖精在路上到处乱窜。可是有一天啊，我真的遇见了一只妖怪，反而被他给吓着了。你不说我还没想起来，刚刚的捉妖阵，那只蛇妖现了原形之后，我才发现原来当初吓唬我的就是他。我是你欺负的。你是小虎？你怎么知道我的小名？你真的是小虎？虎毒帽当年的捉妖阵一模一样，我饿了你还给我水喝，还给我吃点心呢。祈福仪式马上就要结束了，再坚持一下。巧啊，我还以为你当时吓死了呢。我还以为你当时被妖怪给……没有，后来我师父救了我，就收我为徒了。难怪我第一眼看见你的时候就喜欢上你了，看来我们的缘分都是上天安排好的。谁跟你缘分了？哎，那你为什么喜欢住在妖界？妖界有什么不好啊？其实啊，妖界并不像人们想象的全部都坏。母后要是不答应的话，儿臣就不起来了。你是想气死哀家吗？啊！儿臣不敢。母后，我觉得黎黎姐姐挺好的，她在妖界收养了很多无家可归的小妖精，她可善良了。母后，您就答应了吧。我也觉得这小子重情重义。我也觉得那苏丽丽挺好的。你说这怎么行啊？一个王爷娶一个捉妖师，这不符合祖上的规矩。哎呦，母后，什么规矩不规矩的吗？规矩是人定的，可以改吗？我后宫符合规矩多的是，有屁用？我觉得苏丽丽挺好，娶回来改成改成基因嘛。还是不行。母后要是不答应的话，那儿臣就跟他去妖界。你敢？你又干什么呀？母后，小云哥哥要是再也不回妖界，我就没有那么幸运了。
你看我干嘛？儿子都没了。谢谢母后。好，启禀太后，圆泉法师和苏姑娘求见。轩，是。母后，等一会儿就全靠你了。知道了，没出息的东西。参见太后，皇上。皇上，苏姑娘，来，让本宫好好看看。苏姑娘，把你嫁给我的小儿子，你愿意吗？太后，圆真法师，把你的宝贝徒弟嫁给我的小儿子永宁，你没意见吧？太后，莉莉乃方外之人，恐怕。什么方内方外，都是我大清子民，抗旨是吧？不敢。不敢就对了，朕赐婚。太后赐婚。遵旨。小姐，这个可以吗？别理姐姐，你好漂亮啊。羊驼呢？他应该在后院吧。哦，那我去找他了。去吧。羊驼，羊驼。哟，还是只歌琴的羊呢。哎，也是，自己喜欢了那么多年的女主人，今天就要嫁做人妻了。要是我，我也不开心。哎，没想到你还是一只这么有男子气概的草泥马。我不是草泥马，我不是草泥马。哎，你先别哭嘛。哼。哎，我有一个办法，能让苏姑娘和小云哥哥成不了婚。什么办法呀？哎，苏姑娘，你要干嘛？哎呀，开心点嘛！把我变回来。
都变过来。来人啊，有刺客啊，快抓刺客，来人啊。怎么回事？我刚才给小姐梳头，发现少了一个发簪，我就去里屋找了一找，结果出来的时候，小姐就被一个黑影劫走，从那里劫走快想跑了。参见女王。参见女王，你们这是？王爷，刚才有黑衣人潜进学教院，盗走虎称，我们一路追过来的。虎称，他刚才把李李烨给劫走了。队长。快了，天马上就要打亮，道口不远，金卫军听令，给我搜。师兄，师兄，我劝你还是不要铤而走险。师弟啊，要不是师兄伤了元气，岂能被尔等所困呢？法师，你支撑渡劫了，没错。请记住，要接两大魔王阴阳之气，加上人鱼的血。难道李李就是十八年前那个小女孩？小五，小五，师兄，一定困住虎妖王，师兄放心，天元剑阵。玄女取符是为了引诱蛇妖王和虎妖王。师弟啊，事到如今你才明白啊。我问你，李李的父亲是不是也被你施了妖法？玄女必须保持贞洁之身方才有效，我不出此下策，怎么断得了她的人间烟火呢？你这个畜生。小云，小云，女王，女王，女王，
女王。十八年前我没能成功，现如今我也牺牲了蛇妖王、莫克尔等，还有谁能斗得过我？相信杀了他！女王，千万不要给他！完了！你现在只有一个办法能打败他，就是把虎妖放出来与你合体。女王一属虎，而且是纯阳之人，只有你跟他合体，才能放出最大力量打败他。但是什么？但是你会走火入魔，就算你救了李李，你也不能跟他在一起了呀。
李李，他是狐妖。谢仙姑相救，我不走，就算要走，我也要带着你一起走。难不成你是在担心我？心爱的人一起浪迹天涯，白头到老。我们走了，你们多保重。一定要找到我的师父玄元真人，他是治好宁王的唯一希望。这一路艰险，一定保重。谢谢师叔，无论千山万水，就算要我以命相还，我也一定会治好我相国。思念你，我要长寿到你，而要见人。